到桶里来。哎，这样都被跑了，早知道我来抓。是你撞的竹子太滑了，我要回去做海龙叉来抓。怪我喽。你的看的是不错，就是不知能捉到鱼不。放心吧，今晚的宵夜就靠它了。走，飞哥，今晚你可别拖我后腿啊。谁拖你的后腿，你别拖我的后腿就不错了。还不是我海王操作的好。对对对，你做的好。这一条，飞哥看到没？这都没抓到，又回来。这条河都是青岛湖，难怪没什么鱼。青岛湖是装起别的鱼卵的，能有鱼吗？行，咱们就替河行道。青岛湖吃鱼卵，咱们就吃青岛湖。我都想好怎么吃了。啥时候换了新手机啊？之前那台呢？旧的卖了呀。每次我换新手机后，都把旧的放在转转 APP 卖了回去。这平台靠谱，我那台十一都卖了2000多，主要是下单就有人上门来收。那还挺方便。当然啦，关键是回收价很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去转转就对了。行，那我改天就去看看。抓快点，慢吞吞的。好。下雨了！哇，这么多鱼上水，我先发现的，我先看到的。喂！这个上游肯定下大暴雨，这水都是黄的，怕是有泥石流。走，好，安全起见。哇，好沉啊！哎，飞哥，今晚的河道清理的差不多了，这估计有30斤，够吃了。何止够吃，简直要吃撑。香。谁说金大夫不好吃？站出来。那是他们不会烤。香。下次咱们再搞金大夫，搞鱼上吃。我有N个喝烈酒，来。